再来关心，这是富平达外送人员不满公司降送料理的费用，本来北部一组是收70块银，6加60块。另外，台中、彰化、高雄、屏东6加剩57块，也佫有宜兰、云林，也佫有嘉义地区剩55块。外送人员抗议6价减薪水，伫咧北部、中部、南部拢有无同的情形。咱看到这是中部有差不多50个到80个外送人员来到台中市政府头前广场来到镇政署，下晡有外送人员组织的工会和头家代表开协调会，假使若是协调无成，可能会继续发动来抗争。还我70元！还我70元！50多名外送人员设伫咧台中市政府的广场头前，举布条啊来咧抗议。抗议熊猫公司变变违约！一碗饭，你今天一个人吃一定够嘛？可是无限的真的10个人吃。 我们肚子要填不饱，还要扣我们基本薪资。行领的外送人员不满公司单方面来改送单费用的计算的方式，将每一张单对原本的70块，北部降到60块，台中、彰化、高雄、屏东降到57块，宜兰、云林、嘉义降到55块。这互真侪外送人员是真生气，讲新制度坑杀，佫有外送人员组成工会，提出其他的诉求，包括拒绝疫情，也就是呼吁资方来废止一日 接单超过5000块，就会被迫停止接单的设定，佫有解决算唔到钱也是欠钱的问题。来举例，外送人员送餐是收730块，但是平台是写收740块，外送人员就要家己来付加出来10块。也佫有该领薪水的时间的这个情形，嘛互外送人员真困扰。外送人员希望平台会当符合台北市外送平台自治条例，提供外送人员保险，佫爱确立合法承揽的关系。每个月资方拢爱派代表甲外送人员的工会代表来开会。5个共识一定要达成啊，没有的话，我们也不排除下一次会有一个抗争行动，对，不排除提出他的诉求，在会议上面，去跟那个业者这边做协商。因为台北市劳动局进前通过自治条例，要求外送平台要提供全时段的保险。外口都咧传讲，是毋是因为安尼，互资方来调降外送人员接单的费用，将保险费转去外送人员遐？目前也搁爱调查，若接单的费用爱安怎来调整，嘛着爱等劳资双方来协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